四季不只诗与远方，还有着人间草木。山野隐秘，这家杂货铺不太好找，能用心寻来的人许和我们一样，只想在这个春日卸下一身疲惫，踏入一方梦想中的小院。若晴天和日，就淡赏闲云，若风雨敲窗，就且听风吟。时间不语，岁月不言，似在此处按下了慢放键。这里贩卖着器物、杂货、茶食，又好像贩卖的全是不起眼的人间美好。半亭烟火凭栏倚，一盏清茶伴我闲。把茶字拆开，即人在草木之间。这浮生半日，闲坐于此，我与春风皆为过客。